嗨，みんなこんにちは。cos vlog へようこそ。这是我 YouTube 的第一支影片，我打算挑战一个特别厉害的一件事情。大家可以看到，我是一个很热爱自行车的人。这辆车是我2个星期前买的，我买了之后，多分50キロくらい走ってたな。我有点不记得了，但我好像跑了50公里左右。然后呢，这一次由于现在是日本的黄金周，是4月末，然后呢我有4连休，所以我不用上班。那么呢这四天我打算做一个大挑战，并且呢记录下来，然后希望你们能够喜欢。所以说到底这个挑战到底是什么？是什么挑战？就是是的，我要骑自行车到大阪，而我现在在 Tokyo。我给自己定的一个路线是560公里，然后我打算在24小时之内骑到。我非常的激动，现在是星期4，然后呢，我的行程是会在这周6的晚上9点出发。晚上9点出发原因就是我从出发开始到6个小时、7个小时，一直都是城市的道路，所以会很安全，会有灯光。然后呢，到了白天我就可以去爬坡、去爬山。我的这个计划太完美了。因此呢，我这周周一开始，我就开始计划，我就准备了很多东西。我在亚马逊上买了特别多的东西，就是为了这一次挑战。大家可以看到我这边呢有很多买的东西，买了非常多的东西。我又开始拆封了，战役。どうした？何？どうした？あんたどうした？好的，我们拆开了第一个包装，里面是另一个包装。我拆开了另一个包装，我买了一些能量棒，是这种有各种口味的。这里面一盒有2袋，1、2、3，我买了8盒。也就是说有16袋，我打算带10袋吧。我要带这么多，剩下的我就放在家里面。哦，这还有不同的味道，我要挑一下味道。emo、banana、マスカットやん。これマスカット、ぶどう、アーモンド。これドーナツみたいなやつ。ナッツグラノーラ。好的，我就要带这些上路。我要背正常的 Luke。好的。然后让我们拆下一个。哦，最重要的东西出现了，这个关乎着我的生命。Mobile 充電器，充电宝。我买了2万毫安的，这个是非常重要的。这个充电宝亚马逊上它原价4万多日元，我就花了1000日元呢。Nice， 我要把它充满。好的，我们拆下一个。你们有没有这种就是拆快递的兴奋？我每次拆快递都很兴奋。哦，这个是什么来着？这个是什么啊？哦，这个是我的眼镜。哦 ，nice。不错哦，非常的 nice。好的，我们来拆下一个。这是什么啊？
啊，这个是屁股垫，这个车座我骑的时间一久吧，就会非常的疼屁股，所以说我买了个屁股垫，软软的。哦，啊，这里给你们看一下。非常的厚，软软的，这样屁股就不会痛了。我真的太天才了，这种东西我都能想到。nice。然后这个是什么呢？嗯，这是什么？这是什么啊？这难道要套上去？是为了防止下雨吗？这是什么？没用。OK， 这是最后一个快递了。何？哦，这个是我买的这个是我买的移动的工具，移动的补胎工具。然后这个是 Holoda， 这是一个装置在这里面的。A few minutes later. 装不上啊！你在干嘛？何？完全装不上，你在干嘛？我买错了，它这个带的零件，它口不一样，我要重新去买这个螺丝。那这个我先保留着。刚才我这个后路挡没有装上，所以我要把这个放进我的书包里面。我买到的东西应该就这些，我感觉应该准备的很充分了。哇，我出了好多汗呀！我除了刚才我在亚马逊上买的这些东西呢，我还买了一些，袜子，一双、两双、三双，总共3双袜子，还是5指的哦，看 ，yes， 5指的3双袜子。当天准备的这一双，都要放在我的骑行鞋，西马诺的，是西马诺吧？西马诺的骑行鞋。虽然我只骑了50多公里，但是我感觉这个底下已经不行了。然后我还准备了这个套袖，这是套袖，防紫外线的，套在胳膊上的。这个我要准备一下，当天出发的时候穿。然后我还准备了两个白 T， 嘿，这个特别的凉快。Yes， 这个你们懂吗？就是摸起来很凉快的这种感觉。我准备了2条，我准备了两个。大家，你们能感受到我的心情吗？我现在特别的激动，我准备了这么多东西，就是为了想挑战一下自己。为什么突然想要干这么比较疯狂的事情呢？是因为我觉得自从开始上班了之后，我觉得人生好无聊，所以我要做一些有意思的事情，让我很激动的事情。而且这个24小时哦。24小时一直骑车，中间有可能会休息，但是
连续骑这么长时间车，也是对我的一个考验吧，考验我就是能不能支撑得住，能不能耐得住寂寞，还有体力吧，各个方面，我已经迫不及待了。我们这周六晚上见。大家好，终于到了这一天，现在是给你们看 calendar， 现在是周六的晚上9点51分，然后呢，我现在要准备出发了，然后已经检查了我准备的一些东西，GoPro 的电量还有充电宝的电量全部完美，非常的完美。那我们出发吧。マジできついこの上り坂。